各位朋友，有粉丝给我发来了一段前两天我们说过的那个中国的复旦的公知啊，对，不能说是复旦的了，因为他已经被复旦给开了，现在到了北京大学啊，可以说是复旦北大双公知吧，冯玉军一段长长的录音。这段录音呢是他在互联网上卖他所谓的这个国际关系的课程直播的时候的一段录音啊。这个我先给大家那个介绍一下这个前因后果吧。前两天的时候呢，咱们给大伙说了，这个冯玉军呢在经济学人发表了一篇文章，论述俄罗斯必败。冯玉军呢是1970年4月出生，先后毕业于河北大学、吉林大学外交学院啊，有分别呢是学过历史学学士、历史学硕士、法学博士，任职复旦大学国际问题研究院的副院长、博士生的导师，曾任中国现代国际关系研究院俄罗斯研究所的所长啊，院学术委员。这是曾经啊他已经被开了，然后呢到了北京大学。到北京大学干嘛去了呢？北京大学呢有一个叫中外人文交流研究基地啊，大家一听就明白了，这不是正经活了啊，对吧？啊，是呵呵，就他这个水平没人敢让他研究了，你搞交流去吧，搞交流去吧啊。这个4月9号耶伦呢刚离开中国不久，4月11号经济学人就刊登了冯玉军的一篇所谓的受邀文章，那就是给钱吧，给冯玉军钱让冯玉军写文章。冯玉军认为俄乌战争是普京构建出来的，也是他战略误判的结果。战争暴露了俄罗斯的落后，这种落后是全方位的，俄罗斯最终的失败不可避免，要提防俄罗斯把中国当枪使等等啊。有中国的爱国网友说，这不就是配合美国离间中俄关系的战略吗？是吧？那么其实呢，冯玉军某些方面啊，其实他说的有一点道理，就是我一直提醒普京的，你要让中国支持你，你得拿点实际的玩意儿啊，你得把远东还给中国呀，啊，是吧？你把远东还给中国，那你就是彻底的站稳了脚跟了，要不然的话，是吧？那你这个国与国之间的关系，那不就得看利益吗？对吧？没有永远的朋友，所以那些号召中国啊，这个毫无保留的去支持俄罗斯的那些人，基本上我觉得他们应该是有那个俄罗斯那个万里之长。俄罗斯鹅肠啊，鹅肠的 DNA 是吧？啊，站在中国人的立场上，你就得从利益方面来考虑，是吧？俄罗斯拿点东西出来啊，某种程度上来讲，如果是加上油管第一国师的这个前提，没有中国支持的情况下，俄罗斯必败无疑。冯玉军说对了，可是俄罗斯有中国的。这个哪怕是仅仅是啊这种侧面的支持，他现在也缓过来了，你明白吗？啊，俄罗斯现在据美国这个说法说，俄罗斯现在的军工生产能力已经超过了二战鼎盛的时期，你说这吓人不吓人？俄罗斯能败吗？啊，是吧？冯玉军呢在经济学人上发文，这个经济学人到底是个什么杂志呢？哎，上一次耶伦访华的时候啊，这个经济学人的中华区的总裁就在。上次耶伦访华的时候，看一下啊，经济学人中国区的总裁叫刘倩啊，他这是起了一中国名字啊，实际上呢一堆公知嘛，这都是一堆中国的民间的公知嘛，他这个洋人取了一个中国名字，他就在这个经济学人呢，说是就是背后啊有犹太金融资本控制的平台，更有甚者呢，阴谋论者说就是共济会控制的。你说这个冯玉军给冯玉军钱在这上面发文，
啊，就是做了犹太资本的喉舌嘛，是为了金融殖民全球战略服务的。台湾的学者郭正亮博士曾经指出，《经济学人》是极端反华的经济类的杂志，比如是为了配合美国对华的这个金融战，唱衰中国的经济，认知舆论战配合，诱使中国民间财富流向海外，打击中国经济。实际上，就像一本具有强烈政治性、有犹太资本思想倾向的杂志。啊，它的内容只表达犹太资本的思想意志，用于犹太资本为全球进行金融殖民、进行认知舆论战的目的。许多人啊，这个误认为是它一本具有国际性专业经济杂志，实际上这仅仅是个包装，你知道吧？啊，就是等于说是啊，冯玉军就是犹太资本的一条枪，而且呢，耶伦反华呢，身边还带了一位美国颜色革命的颠覆专家 Julia， 是吧？你这个在香港啊，进行颜色革命的专家跟一帮香港的那帮黄师们凑一块儿，跟着耶伦访华，然后再加上冯玉军这帮公知的态度，好与中国的很多的爱国网友那都非常的警惕，他们想干嘛？啊，这个冯玉军想干嘛，是吧？好吧，冯玉军呢，他在中国的互联网上卖课，因为没有什么正经这个营生了嘛，对吧？被开了嘛，啊，搞交流去了嘛，在互联网上卖课，有粉丝给我发来了他在互联网上讲的都是一些什么课，大家仔细的听听啊。好，我给大家把这个录音放一下啊。范范这个朋友，你进到我们直播间就肯定是下单了一号链接，我们那个政经趋势思想课的那课里边有一个栏目，就是国际媒体内容编译，我们两天之前已经把那篇文章给大家翻译，就放在那个地方，就放在这个课的那个国际媒体内容编译里边了。TCG， 哎，肯定会讨论的，你到时候如果没讨论你可以问了，我们还有半个小时的提问的时间，大家好好利用这个时间，因为冯老师是不太容易约到的。似水流年，谢谢你啊，这个我们应该做的，以后会做得更好，我们第二季还会延续这个栏目，就是继续会邀请一些大咖来给我们分享。他在北京的，我们今天是线上的这个分享。广州最近也是大暴雨，所以其实即使邀请他来，他可能那个飞机都未必能起飞。似水流年，谢谢你，谢谢。哎，对，就是艾玛这个朋友提示的，就那个标题叫俄罗斯麻烦大了，就麻烦大了，是我上传的时候怕通不过，然后把这个标题有意识的把它的力度减小了，实际上原文就是英文的原文，它的意思就是我们北方邻居一定会失败。还没有，冯老师他第一次用这样一个直播平台，他可能不太会用，现在我们同事在协助他在哎，申请他来了。我应该是什么？是不是已经进来了？哎，你好，赵老师，不好意思啊。荣幸。再会用。没事，我们已经给大家都解释过了，挺好的，我们都翘首以盼您很久了。我也是直播的时候就给大家介绍过您的观点，然后上一周您那个经济学人的文章我们也都给翻译出来发给我们学员了，所以我们刚才还在这里边在讨论的，大家都翘首以盼您给大家的这个分享。那您准备好了我们就可以开始了。好的，我共享一下 PPT 啊。OK。我不知道大家看到我的 PPT 了吗？啊，可以看到了是吗？可以看到了，可以看到了，可以了，可以了。好的。
好，那我们的今天的分享呢就正式的开始，我们也不废话了，直接让冯玉军老师开始他的演讲。他的标题是俄罗斯发展前景与中俄关系的走向。那么冯老师先讲一个半小时左右，剩下的半个小时大家可以提问。冯老师可以开始了，谢谢您，辛苦了。好的，谢谢张老师啊，各位朋友大家下午好，非常高兴能够和大家聊一聊俄罗斯的问题。因为这两年啊，说实话，俄罗斯一直是一个不消停的国家啊，那么总会给世界带来各种各样的惊诧。而且呢，俄罗斯对中国来讲是一个特别重要的国家，不仅对中国是一个重要的邻国，历史上和中国有着复杂的地缘政治上的关系，更重要的是，俄罗斯其实对中国的制度和文化，甚至对中国人的思想啊，都有着这个深入骨髓的影响，所以说，我觉得加强对俄罗斯的了解啊，对于中国来讲特别的重要。我经常说，俄罗斯其实就是中国的一面镜子啊，你看准了俄罗斯啊，其实在很大程度上也就会反观到我们自己。话不多说，我们正式进入我们今天的主题啊。那么普京从2000年执掌俄罗斯政权到现在，可以说已经24年的时间了。那么这24年的时间里面，我觉得普京主要做了三件事情啊。那么在经济上就是在政治上就是重建了垂直权力体系。那么执政24年以来，普京其实在很大程度上改变了1993年俄罗斯宪法里边所规定的多党制、议会制和联邦制这些宪法里边的基本的原则。尽管这些东西形式上还有但是实际上它的核心的内核已经没有了。那么在实质上取消了这些93年联邦宪法最核心的内涵以后，目前的俄罗斯其实已经恢复到了传统的沙俄时期和苏联时期中央集权的单一制国家的这么一个性质这是第一个政治上的变化。那么第二个经济上的所做的事情就是打掉了一帮老寡头，特别是通过这个2003年的尤克斯案件把霍德沃戈斯基投入大牢，然后呢对古新斯基、别利佐夫斯基这些老的寡头采取各种强硬的手段原来的那些老寡头有的被迫流亡海外，有的被投入大牢，有的神秘的死亡也有的像阿布拉莫维奇这样的拱手称臣的这种现象。但是打掉了一帮老寡头之后的结果并没有使俄罗斯进入一个平等的一个产权更加明晰的社会而是出现了一帮新的寡头这些寡头呢，或者是普京原来克格勃的战友或者是这个他在圣彼得堡担任对外经济联系委员会主席或者是副市长的时候一起经商的这些朋友那么这些人可以说垄断了俄罗斯政治和经济的所有的大权那么按照原来的设想普京是想建立一种国家资本主义通过这种国有企业的这个航空母舰打造这种国企的航空母舰来引领俄罗斯经济的发展但是随着整个的利益的不断的这些分化重新的瓜分蛋糕其实原来设想当中的国家资本主义事实上已经演变成了一种寡头资本主义或者说是权贵资本主义。那么现在的俄罗斯的寡头主要分为三个派别一个是普京原来的克格勃的战友叫强力部门派 SLVD 包括现在的俄罗斯石油公司的老总谢钦
啊，包括俄罗斯最核心的军工企业的集团的老总切梅索夫等等。那么另外一种就是圣彼得堡邦啊，包括现在的俄罗斯天然气工业公司的总裁米勒啊等等等等。那么第三种呢，就是这种技术性的官僚啊，可以说这些人不仅掌握着俄罗斯的政治资源啊，更重要的是啊，掌握着俄罗斯的经济资源啊，所有的好处啊都掌握在他们手里。那么第三个啊，普京所做的事情就是啊，在对外政策领域，那么不断的强化俄罗斯的大国地位啊，试图啊重整俄罗斯的帝国的旧河山啊，重建帝国。我们注意到从2007年、2008年开始啊，其实俄罗斯的对外政策啊就发生了一个明显的转向啊。我们都注意到2007年俄罗斯普京在慕尼黑安全会议上大骂美国是狼同志啊。那么2008年又发生了俄俄战争啊。在俄俄战争之后接二连三的俄罗斯吞并克里米亚2014年然后俄罗斯驻兵叙利亚俄罗斯2020年通过这个白俄罗斯的国内的这个政治动荡其实把白俄罗斯变成了自己的一个傀儡国家然后还有这次全面的俄乌战争。那么这一连串的事件说起来都不是孤立性的偶然性的事件它是普京一个大战略当中不同的组成部分那么所谓的普京的大战略在我看来就是要恢复俄罗斯帝国有的人说是恢复苏联，我说不是恢复苏联，既没有苏维埃也没有社会主义所以说如果我们全面的回顾普京这24年执政的历程的话我们就可以明显的看到这三件事情是他做的最主要的东西。那么普京在中国国内有的人经常说普京原来曾经说过给我20年还你一个奇迹般的俄罗斯其实普京没有说过这句话。他更多的是引用的原来的俄罗斯沙俄时期的总理这个斯特雷平说的一句话，就是说给我足够的时间我会给你还你一个强大的俄罗斯。但是毫无疑问，在叶利钦1999年12月31号把普京召进克里姆林宫，向他委托转交权力的时候，叶利钦曾经说过一句话就叫 Belarusiu 俄语就是中文的意思就是说珍重俄罗斯这句话叶利钦是说过的。那么毫无疑问这个当时普京是满口应承。那么普京到现在已经执政24年现在是应该说是第五个总统任期已经开启每一次他参加总统大选的时候都会向俄罗斯选民承诺到我这个任期结束的时候俄罗斯经济将会进入世界经济前五强这俄罗斯民众的收入等等等等他会描绘一幅非常美好的图景。但是说实话普京所承诺的这些东西都没有实现过。在经济领域我们可以看到执政24年以后，其实俄罗斯在世界经济体系当中的地位在不断的滑落。那么2022年俄罗斯在世界经济当中的整个的占比GDP 的总量的占比不到2%。那么俄罗斯民众的这个生活水平其实在和2007那个高油价状况下的那种可以出国旅行，可以有很多的休假等等已经其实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而整个的俄罗斯的产业也遭遇到了越来越困难的这种状况。那么24年以来包括这个从1991年俄罗斯解体以后这30多年的时间，那么俄罗斯在经济方面，我觉得经历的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去工业化和我们中国40年改革开放恰恰相反
啊，我们四十年走过的是一个从一个积贫积弱的农业国家啊，实现全面工业化啊，通过参与全球化的进程啊，实现整个中国经济量和质啊全面提升的这么一个阶段啊，特别是中国建立起来了全世界啊最为完整的供应链啊，我们成为了世界工厂啊，当然现在形势也在发生新的变化，但是俄罗斯和中国啊相反的在什么地方，就是啊苏联时期建立起来的相对完整的工业体系啊，尽管我们说原来俄罗斯的经济也是苏联的经济也是经济结构严重的失衡啊，重得过重轻得过轻啊，苏联的这个产品啊傻大黑苏等等，但无论怎么样那个时候啊还是有一个啊完整的工业体系的啊，但是苏联解体这三十多年啊，由于投资不足设备老化啊人员流失啊包括既有的供应链断裂等一系列的原因啊，苏联时期建立起来的完整的工业体系啊，其实已经基本上分崩离析啊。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啊，俄罗斯啊逐渐的变成了一个主要依靠出口能源和原材料啊过活的一个原料型的国家。那么与此相关啊，俄罗斯对于参与全球化进程啊，参与全球劳动分工的这个他主观的愿望啊，就不是非常的积极啊，他始终是对这个全球化的进程啊若即若离的啊，这是我们可以看到在经济领域啊俄罗斯所面临的主要的问题啊，甚至是在俄罗斯最为倚重的能源领域啊，我们也看到其实俄罗斯面临的困难和挑战也是越来越多的啊，随着新能源革命的不断的推进啊，随着全球能源转型的加速的到来，俄罗斯在国际能源体系当中啊，面临着竞争啊越来越激烈。你比如说在石油天然气领域啊，我们都已经看到美国借助这个页岩革命啊，其实已经超越了俄罗斯和沙特啊，成为世界上第一大石油和天然气的生产国啊。那么与此同时呢？国际上的能源市场按我个人看来其实已经从供应不足变成了这个需求不足那么现在的国际能源市场更多的是一个买方市场而不是卖方市场大家关心的都是怎么样把自己的石油和天然气卖出去更多的需要的是市场的份额而这个供应方面其实我们都可以看到无论是欧佩克加呀还是其他的产油国都在由于供应由于这个市场需求的不足都在减产而且随着碳达峰和碳中和的进程的不断的加快我们可以看到人类对于化石能源的消费未来也会呈现出一个逐渐递减的这么一个趋势那么这种变化对于俄罗斯的经济命脉可以说是产生了这个致命性的冲击和影响那么俄罗斯在能源领域面临着诸多的困难我们都知道能源的供应链是由资源投资技术和市场四个要素所构成的那么在这四个要素里边俄罗斯只有资源缺乏投资技术市场那么国际能源市场这个竞争日益的激烈再加上其实从2014年特别是这一次俄乌战争之后西方对于俄罗斯能源的全面的制裁禁运和限价都让俄罗斯能源产业难以为继那么所以说俄罗斯的经济苏联时期的工业体系已经残缺不全而且俄罗斯也没有办法再赶上第四次工业革命的浪潮那么在能源领域也遇到了越来越多的问题那么在科技行业其实俄罗斯面临的问题也是非常非常多的那么尽管在很多人的头脑里面俄罗斯仍然是一个这个科技大国科技强国但是说实话我认为俄罗斯已经远远的脱离了世界第一流的科技强国的行业
啊，我们可以看这一系列的数据，啊，世界主要国家，啊，科技研发投入的这个数量，啊，俄罗斯其实，远远的排在后边，啊，和处于第一位的美国和第二位的中国，啊，是没有办法相比的，啊，中国的2022年的科技研发投入其实已经是俄罗斯的十多倍，啊，那么大家也都知道，科技是一个高投入的一个。啊，行业啊，你没有足够的投入啊，是没有办法啊，这个取得啊引人瞩目的啊科研成果的啊，所以说在科技领域啊，俄罗斯也面临着越来越多的问题，甚至是在啊俄罗斯最引以为豪的军事领域啊，我们看到尽管普京上台以后就十分啊重视军队的建设，那么俄罗斯的军事开支也不断的。提升啊，但是由于自身经济的这个缺陷啊，经济发展滞后，那么俄罗斯的军费开支和世界一流强国啊，包括美国和中国啊，都是没有办法相比的。那么大家也都知道，最近一些年，美国的军费开支每年都达到了8000多亿美元以上啊，而中国的开支，我们公开的数据啊，也达到了2300多亿美元。那么在这次俄乌战争之前，俄罗斯每年的军费开支只有6000-7000亿美元啊，那么今年的军费开支啊超过了1000亿，但是和世界一流军事强国啊也是没有办法相比的啊，所以说尽管普京这个志得意满，认为执政24年啊给俄罗斯带来了很多的这个良性的变化，啊，实际上，啊，如果我们进行一个全面的国际比较的话，我们可以看到，俄罗斯的发展啊，难以和世界的一流强国啊相媲美。那么这场俄乌战争啊，大家也都看到，啊，是这个，回过身呢，我们再讲前面的东西啊，是这个俄罗斯历史发展的一个非常重大的转折啊。战争截止到前天打了785天啊，根据乌克兰啊总参谋部发布的战报，俄罗斯的已经损兵折将啊45万多啊，接近46万。那这46万呢，包括战死和这个重伤的这个俄罗斯的官兵，而且如果加上轻伤或者失踪的这些人员啊，俄罗斯的战损其实已经接近90万人。很多人对这个数据不太相信啊，认为这是乌克兰方面过于夸张的一个宣传。但实际上，如果我们比较一下这几年战争发生以来，俄罗斯征兵的这个数量，我觉得这个数字基本上还是可靠的。战争刚刚打响的时候，俄罗斯在乌克兰这个侵入乌克兰的是军队的数量是20万人啊。2022年的9月份，进行一次局部的战争动员，征召了30万人。那么去年2023年啊，俄罗斯又征兵50万啊，这加起来就是100万。啊，那么今年的前3个月啊，俄罗斯征召了10万人。那么前不久，普京又签署了总统令啊，要在今年征召15万人。那么这些前前后后加起来就是125万人啊。那么现在根据各方面的这个数据的这个比较和汇总啊，在俄乌战场上啊，俄罗斯军队现在还有40万人在作战。那么加上我们这个乌克兰方面发布的俄罗斯的战损45万，就是85万啊。那么再加上他一些负伤的这些人员啊，所以说我觉得整个的这个乌克兰的战报啊是相对的比较准确的。那么与此同时呢，我们也看到俄罗斯的武器装备也遭受了大量的这个损失啊，无论是地面的这个装备。俄罗斯的黑海舰队包括最近接连受到乌克兰袭击的机场包括导弹打下来的这个 AA50 的这个预警机
这个图两两的这个战略轰炸机等等啊，俄罗斯的军队的损失还是非常非常严重的。那么为什么会有这场战争啊？俄罗斯人有自己的叙事，说是北约东扩啊，然后这个什么乌克兰在东部地区的这个对俄罗斯族的屠杀等等等等啊，其实这些都是啊他的这个借口和他的托词而已。那么俄罗斯真正要是他打内心里边真的就想打这场战争啊，所以说这个可以说这场俄乌战争啊是俄罗斯思想建构出来的一场战争啊，因为你总不能说我去杀人啊是逼别人逼的我去杀人啊，是你主动的行为，别人再逼你你可以不做这个选择。那么你要做出这个动作，那肯定是你的思想里边，你的内心里边有着这种渴望或冲动，或者说是某种啊迫不得已。那么俄罗斯的思想观念啊，我觉得构建了这场俄乌战争，主要体现在两个方面啊。从现实的国际战略观上来讲，就是普京对于国际战略形势的误判啊，是一个现实的啊层面的啊因素。为什么这么讲啊？我们刚才其实也多少涉及到，其实在2007年2008年的时候啊，普京对于国际战略形势做出了三个非常重要的判断啊。第一个就是俄罗斯已经实现了大国崛起啊，第二个是啊美国由于金融危机啊次贷危机啊已经啊不可遏制的衰落啊，第三个就是多极化的世界已经到来。所以正是因为有了这些啊战略性的判断，那么我们看到了从2008年的俄国战争一直到这场全面的俄乌战争，俄罗斯这些年以来打了多少仗啊。那么但是今天我们回过头来可以100%的讲啊，普京的这些判断啊基本上都是战略误判啊。俄罗斯没有他想象的那么强大，美国也没有像普京所说的那么衰落，而多极化的世界啊，尽管有了某种趋势，但是它所给国际社会对国际秩序所带来的冲击和挑战啊是非常非常巨大的。那么尽管啊普京认为啊谁的拳头硬啊就可以解决问题，但是实际上从这场俄乌战争我们大家也可以看到，国际法和国际正义啊还是存在的，还是发挥作用的啊。那么这是从普京的啊现实的国际战略观去讲。那么从俄罗斯人的历史文化观念上来讲啊，俄罗斯人与生俱来的这种不安全感啊，俄罗斯几百年的这种帝国的情节啊，俄罗斯为了这个扩张啊，不断的要在自己的周边地区啊寻找势力范围啊安全地带啊的这种啊地缘政治的冲动啊，以及俄罗斯人自己这个生活在水深火热里边，但是经常想着拯救全世界啊解放全人类的啊这种弥赛亚思想啊，他们的共同的作用啊可以说是从底层啊，从俄罗斯人的思想的底层催生的这场啊俄乌战争。大家可以看啊这几个人啊，这个人是现在很多中国人所说的普京的国师啊，亚历山大杜金啊，其实他没有这个关系，但是亚历山大杜金的这些啊思想，他的这些说法还是在很大程度上代表了俄罗斯人的思想观念，那绝大多数俄罗斯人的思想观念。那么2019年杜金来上海的时候啊，这个我和他有一场这个小范围的对谈，我当时就对他的这些所谓的地缘政治的学说，所谓的欧亚主义啊，所谓的范斯拉夫的这个观念啊，提出了这个强烈的质疑啊和批评。那么大家看一看，其实杜金啊和这个人啊，末代沙皇尼古拉二世最信任的巫师啊妖僧啊拉斯普廷啊，无论是从外貌上来讲，还是从他们的眼神来看，都是基本上别无二致的
啊，这不是一个这个我个人在这故弄玄虚，但是这说明一个什么样的问题？就说明俄罗斯人啊，直到现在二十一世纪的今天，绝大多数俄罗斯人的思想观念还停留在十七世纪、十八世纪。啊，大家都知道，近代以来啊，尽管俄国有过彼得大帝的改革，有过叶卡捷琳娜二世的啊开明统治等等等等，但是俄国没有真正实现过啊启蒙运动、宗教改革啊。那么，俄国人的这个思想体系，说实话啊，还和二三百年前啊没有根本性的变化。啊，所以说他的这个原来推行的一些改革措施，无论是彼得大帝的，啊，还是亚历山大一世，包括后边的这个维克的改革和这个其他人的改革，啊，赫鲁晓夫改革，他们的改革都是西学为体，俄学为用的。他们俄国的现代化的进程，啊，说实话是一种排斥现代性的现代化。啊，他们可能在某种程度上学习了西方的啊技术啊武器装备啊等等等等，但是真正的现代性的思想观念啊，并从来没有在俄国人的头脑里边扎下根来。那么这个现象啊，不仅仅存在于俄罗斯啊，也存在于世界上其他的国家，包括二战时期的日本和德国啊。但是二战过后，我们大家都知道，啊，德国和日本在啊这个盟军占领之后，实行了彻底的啊改革，啊，他们原来的军国主义和这个纳粹主义、纳粹主义思想，得到了啊可以说是根本性的清算啊，他们获得了现代性啊，从此呢走上了另外一条啊不同的发展道路，成为了一个文明的国家，而俄罗斯直到今天为止啊。他们的这种思想观念啊，仍然停留在前现代啊。虽然说我一直认为啊，一个国家一个民族，无论它的经济发展达到了什么样的水平和地步，它的科技有多么先进啊，包括它的军事力量有多么强大，但是如果这个国家和民族的思想观念没有获得现代化的更新，没有获得现代性的话，那么终有一天啊，他会走入一个历史性的十字路口啊，他会陷入一个瓶颈啊，很难去突破啊。这个东西其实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啊，值得我们去更多的去研究去思考。今天时间关系，我们没有更多的时间去多讲啊，但是我觉得这个问题对大家思考问题啊，应该还是啊，值得我们去更多的去思考、去研究的啊。那么这场战争啊，其实性质是非常的清楚啊啊。尽管这场战争在中国国内啊，直到今天对这场战争性质还讳莫如深，但是我个人认为啊，它在国际上啊是非常清楚的。包括2022年的2月24号，当时这场战争刚刚爆发的时候啊，中央人民广播电台采访我啊，直播啊，我当时就讲啊，这场战争是俄罗斯对乌克兰的赤裸裸的全面的侵略啊，当时就是播出去的。那么这场战争之后，我们可以看到联合国大会四次啊召开会议啊，对这场战争啊进行了全面的投票啊，每次都是以压倒性的多数啊通过了对俄罗斯的强烈的谴责啊，要求俄罗斯军队立刻全部无条件的啊撤出所有乌克兰备战领土，包括克里米亚，要求俄罗斯对乌克兰做出战争赔偿啊等等等等。这张图我们可以看到国际社会对于这场战争的立场分布啊，其实是非常清楚的。红色的是四次投票里边全部支持俄罗斯的啊，我们可以看到俄罗斯、朝鲜啊，叙利亚、白俄罗斯啊，那么深黄色的是四次投票里边既有弃权也有反对的啊，这包括中亚的乌兹别克斯坦啊，包括中国、越南
非洲的一些国家啊，拉美的一些国家等等。浅黄色的是四次全部是这个弃权啊，浅蓝色的是既有支持联合国的决议啊，也有弃权的，而深蓝色的啊，就是啊绝大多数的啊140多个国家或者90几个国家啊批评和指责俄罗斯的啊。所以说这场战争啊，尽管中国国内愤怒如深啊，但是它的性质啊，国际社会啊是非常清楚的。那么这场战争打了2年多的时间啊，可以说是出乎啊所有人的预料啊。这场战争没有像俄罗斯所预期的那样，一场迅雷不及掩耳的这个闪电战啊，让俄罗斯取得胜利，反而是陷入了啊极其艰苦血腥的啊这个消耗战和相持战。那么这场战争其实我认为也暴露出了俄罗斯的底色啊。第一个就是俄罗斯在战争方式上已经落伍了啊，他打的还是一场机械化的战争，二战式的机械化的战争。而乌克兰在国际社会啊，特别是欧美发达国家的支持之下，打的是一场人工智能啊 AI 高度参与的信息化的战争啊。那么俄罗斯和乌克兰的战争方式，其实在很大程度上啊存在着巨大的代差。为什么俄罗斯损兵折将这么多啊，还没有达到啊自己预期的目标？它和乌克兰的这个战损的比例啊。基本上是1:4啊，这么一个水平。那么第二点，这场战争也暴露出啊，俄罗斯的综合国力啊存在着诸多的短板啊。我2014年就写文章讲，俄罗斯事实上已经成为了一个二流国家啊，很多人不信，但是这次战争我觉得给大家上了一课，俄罗斯不仅在安全、生产、金融。不仅在生产、金融和知识上啊已经落伍了，甚至在安全和军事领域也难以称得上是世界第二大军事强国。那么第三个啊，这场战争暴露出了俄罗斯战略文化底层逻辑的落伍啊。当中美战略竞争已经聚焦于这个芯片啊，聚焦于高科技啊，全球金融治理能力和。全金融创新能力和全球治理能力的时候，俄罗斯人想的还是掠夺领土、控制资源啊，他的这种逻辑啊，就已经和时代的进步啊，已经相去甚远啊。即使是俄罗斯在这场战争当中获得了胜利，他在未来的大国战略竞争当中啊，也不可能啊拔得头筹啊，这是肯定的事情。那么这场战争对俄罗斯来讲，我觉得是一个历史性的节点，再次让俄罗斯走到了一个历史性的十字路口啊。我们可以看到战争2年多以来，俄罗斯已经陷入了大面积的啊国际孤立啊，如果不是说全方位的话啊，联合国四次投票啊已经清楚地表明了这一点。那么国际法院也做出了相关的裁决啊，欧洲委员会、联合国人权理事会都已经暂时终止了俄罗斯的会员国的资格。那么更为重要的是去年的3月17号国际刑事法庭对普京本人发出了逮捕令这对于一个这在二战以后可以说是前所未有对于一个核大国的领导人，对于一个世界联合国五常之一的领导人发出逮捕令可以说是闻所未闻，但是这确实发生了，而且对于普京本人也好，对于俄罗斯的国际形象也好都是一个沉重的打击现在俄罗斯现在普京已经难以到访签署了罗马规约的134个国家包括去年的南非举行的金砖国家领导人峰会普京本人也没有办法到场，他只能以线上的形式参加因为南非的最高法院做出了裁决南非作为罗马规约的成员国如果普京到访的话，将会被逮捕并移送国际刑事法庭
第三个方面就是俄罗斯遭受到了啊前所未有的啊全方位的啊经济制裁啊，限制融资，冻结3000多亿美元的海外资产，把俄罗斯绝大多数的银行剔除出环球金融电信系统啊 SWIFT 啊，那么对俄罗斯实施严格的啊出口管制啊，当然俄罗斯现在也在采取各种措施啊来逃避啊这种规避这种制裁。那么更重要的是啊，七国集团和欧盟对俄罗斯实施了前所未有的能源禁运啊和能源限价啊，这是俄罗斯所没有想到的啊，但是对俄罗斯也带来了沉重的打击。于此在这个国家层面实施的这个制裁之外，我们看到上千家跨国公司啊终止了在俄罗斯的业务，它所带来的啊对俄罗斯的这种影响啊一点都不比国家层面实施的这个制裁啊更小啊。那么在战争和制裁的双重影响之下啊，我们看到了大量的俄罗斯人在逃离自己的祖国啊，战争刚刚爆发两个月，就有20万俄罗斯财富精英和知识精英外逃啊。那么2022年9月份啊，普京宣布局部战争动员以后，短短的一个月之内，就有上百万的啊俄罗斯青壮年男子啊外逃。那么可以说啊，大量的这个优质人口的啊这个离开啊，给俄罗斯的人口结构带来了啊更大的负面的冲击，而且对俄罗斯长远的发展啊都会带来重大的消极影响。那么在地缘政治上啊，大家也可以看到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就是在这场战争当中啊，随着芬兰和瑞典两个国家加入北约，俄罗斯在波罗的海地区面临的地缘政治形势，其实在很大程度上已经回退到了彼得大帝时期300多年前啊。而随着战后乌克兰有可能加入北约啊，俄罗斯在黑海地区面临的地缘政治形势啊，有可能回退到叶卡捷琳娜20世纪啊，这对俄罗斯整个的地缘政治安全都将带来巨大的影响啊。但是大家注意啊，这个在远东地区啊，俄罗斯160多年前所获得的黑龙江以北外兴安岭以南啊和乌苏里江以东的100多万平方公里土地，还掌握在牢牢地掌握在他们的手里边啊。现在还有的中国人要去帮助俄罗斯开发远东啊，东西做一个对比啊，我们可以看到这种地缘政治的非常明显的有趣的现象啊。那么说实话啊，这场战争以来，俄罗斯国内啊并不像他们所宣传的那样啊所有人同仇敌忾啊，一致要对这个攻击乌克兰啊。我们看到了战争爆发之初，俄罗斯诸多城市爆发的反战示威游行啊。那么尽管后边这些和平示威由于这个政府的高压措施被压制下去，但是现在俄罗斯的反对派已经改变了他们的手法，从原来的和平示威现在转向什么武装暴动啊，几千名俄罗斯公民所组成的俄罗斯解放军啊，俄罗斯这个正义军团啊，西伯利亚营啊，等等等等，俄罗斯自由军团啊，等等等等，已经在乌克兰的帮助之下啊，打回到了俄罗斯本土啊，比尔格罗德、佩斯科夫啊、皮斯科夫啊等等啊地区啊，对俄罗斯后方进行袭扰。那么更为重要的是，俄罗斯国内的高层相互的争斗啊，也是非常激烈的。我们看到了去年夏天瓦格纳兵团的叛乱啊，看到了普里戈任的这个。原来普京最为信任的私人佣兵的这个反抗啊，我们也看到了俄罗斯高层这个近两年以来诸多重要人物的神秘的死亡啊，包括两个月之前我刚才讲到的
俄罗斯二号人物，伊戈尔·谢钦的儿子伊万·谢钦生命线啊。所以说这场战争正在让俄罗斯重新的走到一个危险的十字路口。回顾俄罗斯历史，每一次大战的失败啊，都会给俄罗斯国内政治带来颠覆性的变化啊。在1853-1856年克里米亚战争当中的失败，战争还没有结束，沙皇尼古拉一世纪就已经神秘的死了啊。有的说是他受不了压力太大啊，自己自杀了啊，也有的说啊是被手下毒杀啊。那而这场战争的失败导致了1861年俄罗斯农奴制的改革啊。那么在1903-04年啊日俄战争当中的失败，我们大家看到不仅迫使俄罗斯向日本签署了割地赔款的特别是把萨哈林岛的南部就是我们库页岛的南部包括他在中国东北的这个中东铁路的这个利益割让给日本。而这场战争又导致了俄罗斯国内1905年那么在第一次世界大战当中俄罗斯的失利又引发了大家更为熟悉的二月革命和十月革命。在二月革命当中统治了俄国300多年的罗曼诺夫王朝垮台。而在十月革命里边，俄罗斯帝国彻底的解体芬兰、波兰、西乌克兰、西白俄罗斯纷纷独立出去南高加索包括中亚都一度陷入了混乱，在远东地区当时也成立了所谓的远东共和国那么在苏联时期阿富汗战争当中的这个失败又成为了苏联解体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诱因所以说我个人判断这一次战争我个人预计俄罗斯是肯定会遭遇全面的失败，包括军事上的失败我指的军事上的失败就是俄罗斯被迫的退出所有的备战的乌克兰领土，包括克里米亚。那么这种形势的到来将会给俄罗斯国内带来重大的冲击那么俄罗斯面临着诸多不确定性的风险所以说前几天我在经济学人上的那篇文章里面我也提到在俄罗斯出现任何黑天鹅的事件大家都不要感到奇怪所以说不要看今天俄罗斯表面仍然是非常的强大非常的这个气势汹汹，但是就是它的内部存在着诸多的问题，就像苏联解体之前一样，谁能预测到苏联的解体，都认为苏联仍然是一个老大的帝国但是那么庞大的一个苏联就在短短的从819事件到然后12月31号解体没有几个月的时间所以说未来的俄罗斯将会出现诸多值得大家关注的事情那么这是这场战争对俄罗斯带来的影响。那么再讲一些这个和俄罗斯相关的东西。我的一个观点就是说，尽管我前面提到了俄罗斯存在着诸多的这个缺陷综合国力下降战争可能遭遇失败俄罗斯国内政治也面临诸多风险等等一系列的问题，但是有一点我们千万不能轻视俄罗斯为什么？因为俄罗斯在世界上是一个玩弄外交非常非常厉害的国家就像我们的革命导师恩格斯所说的对外政策毫无疑问是沙皇政府所擅长的，而且是非常擅长的一个方面俄国外交家曾使俄国的边界潮水般的向外扩张他们的作用超过了俄国所有的军队
我建议大家有时间下来可以去读一读有关马克思和恩格斯啊，有关俄罗斯问题研究的一些著作啊，包括十八世纪外交史内幕，包括俄国沙皇政府的对外政策，俄国在远东的成功，中国与英国的条约，俄国的对华贸易，土耳其和俄国，土耳其问题的真正症结等等等等啊，可以说这两个人啊，把俄国看的是鞭辟入里啊，直到今天仍然会给我们很多很多的思想上的启迪。但是可惜啊，尽管今天中国很多人口头上说着啊马克思主义，但是我相信他们根本就没有读过啊马恩啊两位革命导师这些啊非常经典性的俄罗斯问题研究的啊名篇啊。那么俄罗斯外交啊，我们讲它非常的老道，非常的成熟，非常的这个怎么讲，善于谋略啊。它外交有一些特点，我觉得第一个就是俄国人对于外交的本质是有着清醒的认识的啊。什么叫外交？外交在俄国人看来就是以非战争的方式把别人碗里的东西拿到自己的碗里啊，就是外交啊。可以说在他们的逻辑底层逻辑里边，国际社会啊，外交国际关系完全就是零和博弈啊，我失去的就是你得到的，你失去的就是我得到的，没有什么合作共赢，这些都不在他们的头脑里边啊。而且啊，包括普京本人啊，对这个东西啊都是有着最根本最清醒的认识啊。表面上的你好我好，表面上的觥筹交错啊，这都不过是外交的工具而已。外交的本质就是要扩大和维护啊国家利益。那么第二点啊，俄罗斯外交你不要小看俄罗斯啊，不要认为俄罗斯是傻大黑粗啊，俄罗斯是外交是有着大战略啊，它不仅考虑一时一世之得失啊，也关注全局性的统筹与谋略啊。我们都知道近代以来啊，特别是在我刚才讲到的日俄战争之后啊，俄国人被日本人打败啊，那么再从1904年到1945年啊，40多年的时间里面，俄国在东亚所做的唯一的事情就是什么？武力的采取各种各样的措施啊，把日本的这种侵略的能量引向中国，引向东南亚，引向美国，而不要让日本北上啊。说在这个过程里边，他这个采取了很多很多的动作啊，包括采取一切措施啊，挑动中日之间的矛盾和冲突，挑动中日之间的战争啊，以此来为自己啊这个减轻自己面临的这个压力啊。现在我们所说的黄姑屯事件啊，原来很这个主流的观点是黄姑屯事件张作霖是被啊日本军部所炸死，但是现在开始有一些材料啊逐渐的这个揭秘，然后如果我们用这个逻辑去分析的话，回顾当时的整个的东北亚的国际战略格局啊，其实有越来越多的专家认为张作霖被炸死是苏联所为啊，目的就是挑动中日之间的这个矛盾啊。时间关系我们不去细想啊。那么40多年的这个经营啊，这种怎么讲啊，韬光养晦啊，卧薪尝胆，最终让俄国人在1945年啊，借助啊这个美国在广岛长崎投入原子弹啊，借助雅尔塔协定啊，出兵中国东北啊，可以说是不费吹灰之力啊，就完全的恢复了在日俄战争当中被日本人夺走的
啊，在东北亚地区的利益，不仅恢复了这些利益，而且甚至是进一步扩大了啊这些利益啊。俄国人是有着大战略的。第三点啊，就是俄国外交的根本啊内核啊是实用主义啊，他也很好面子，但是更重要的是看重外交的根本，就是维护和扩展国家利益啊。只要能够达到这个目标，俄罗斯人就会迅速的调整传统啊，不惜改变以往的外交立场，明知是权宜之计，也会与狼共舞啊。大家都知道，拿破仑战争之前啊，一度俄国是和英国和这个普鲁士啊，和奥地利啊结成了联盟啊，共同抗击这个拿破仑的。但是在1807年的弗里德兰战役被法国打败之后啊，当时的俄国沙皇亚历山大一世迅速的和拿破仑签署了皮尔西德合约啊，两国从敌人变成了啊伙伴，变成了盟友啊，反而再去啊反对其他的国家啊。那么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前啊，苏联啊一方面在和英法谈所谓的集体安全，另一方面又和纳粹德国啊在那里啊你来我往，眉来眼去。最后苏联和纳粹德国签署了莫洛托夫里宾托夫协定，共同的瓜分了东欧啊，两国共同的进军波兰啊，俄国又夺回了波罗的海三个国家等等等等啊，这些东西在他眼里都是非常正常的事情啊，没有什么不好意思。俄罗斯外交的第四个传统啊，就是不钻牛角尖啊，绝非一根筋，善于围魏救赵，声东击西啊。我们刚才讲到的1856年的克里米亚战争结束以后啊，当时的俄国外交大臣啊，戈尔恰科夫啊，制定了一套韬光养晦，在欧洲韬光养晦的战略。与此同时，他掉头冬季啊，借助着中国国内太平天国运动，借助着英法联军啊，打响第二次啊鸦片战争的机会。啊，借着这个调停的这个旗号，不费吹灰之力，在中国攫取了任何一个帝国主义国家都从来也没有攫取到的利益。啊，150多万平方公里的土地，在短短的10多年的时间里边，从中国的版图进入到了俄国的版图。啊，那么第四个啊，俄国外交善于利用矛盾。啊，借力打力，以居中调停啊，坐收渔翁之利。啊，我刚才讲到的，俄国人在借第二次鸦片战争的时候啊，借着调停中国与英法的矛盾的机会，他的迫使普里亚廷啊，等等等等啊，靠着三寸不烂之舌啊，骗取清政府签署了中俄北京条约。啊，还有之后的啊，中俄堪分西北节约记、中俄天津条约等等等等，获得了通商啊、涉外法权啊，包括领土的大量的利益啊。那么在二战结束以后啊，这场朝鲜战争啊，大家也都知道啊，如果去大家读过沈志华老师的最后的天朝啊，大家都会很清楚的看到，朝鲜战争其实是斯大林和金日成啊给中国挖的一个坑啊。那么他帮助他支持金日成南下进攻南韩，但是最后他又不出兵啊，又唆使中国出兵入朝，最后啊我们打了三场。打了3年的战争啊，中国的国际环境全面的恶化啊，所以说利用别人的矛盾啊，是俄国最善于做的一手。就像恩格斯所说的一样啊，大家注意听这段话，非常非常的深刻。俄国外交总是在尽力设法避免战争啊，只有把它当作万不得已的手段，
并且只是在绝对有利的条件下才进行战争。俄国外交宁愿利用其他强国的相互矛盾的利益和贪欲来达到自己的目的，唆使这些强国相互倾轧，从他们的敌对关系当中坐收渔利。大家看一看，这种事情在俄国外交史上屡见不鲜，在今天俄国人仍然在玩弄着这套把戏啊。那么俄罗斯外交的第六个特点啊，就是满腹狐疑，把俄国人对外部世界充满了不信任感啊。这也决定了俄罗斯对盟约关系的实用主义和机会主义的立场，也决定了俄罗斯从来就不是可靠的盟友啊。沙皇亚历山大三世曾经说过一句名言，他说俄罗斯只有两个朋友，那就是自己的军队和舰队啊。那么刚才我们讲到了亚历山大一世和拿破仑签署皮尔西多合约啊。在签署这个合约之后啊，他给他的母亲和妹妹写过两封信，我觉得非常说明俄国人的这种心理的状态啊。他讲到与拿破仑的同盟只是改变了同他斗争的方式啊，为了能够获得自由喘息的时间并增强我们的手段和力量，俄国需要这个同盟，因此我们要机密从事，对我们的武装和准备不要伸张，对我们心怀不满的那些东西不要公开反对，我们要尽一切努力证明俄国与法国这个可怕巨人的亲密联盟是真诚啊，直到我们能够冷静地观察法国倒台的那个时刻啊，最明智的政策就是静观其变，等待合适时机的到来啊，等待合适时机采取措施。他在给自己妹妹的信里边写道，笑到最后才算笑得最好，我把希望都寄托在上帝那里啊。那么大家从这些啊亚历山大一世的这些心里话里边，和自己最亲近的人的心里话，可以看到俄国人对于盟约关系的这个态度啊，随时可以叛变，随时可以出卖别人。那么俄罗斯外交第七个传统就是有着浓厚的弥赛亚思想啊，在不同的时期啊，东正教和共产主义都曾经是俄罗斯对外进行扩张的意识形态的旗帜啊，俄罗斯人把自己看成是第三罗马啊，要来拯救世界啊，而且打着意识形态的旗号啊，在其他国家内部培植亲俄势力，这都是俄国非常非常擅长的事情啊。第一次世界大战啊，大家都知道啊，萨拉热窝的一声枪响啊，揭开了啊一战的这个序幕。而为什么在萨拉热窝？为什么在巴尔干？就是因为沙皇俄国打着泛斯拉夫主义，打着保护巴尔干斯拉夫同胞、保护巴尔干东正教信徒的这个名义，在怂恿这些巴尔干国家脱离奥斯曼土耳其啊的统治啊。那么，然后俄国试图把他们纳入到自己的这个势力范围里面啊。那么，这个十月革命以后啊，刚才我们讲到，俄国沙皇俄国已经俄罗斯帝国已经解体了啊，一战让四个帝国解体。俄罗斯帝国、奥斯曼土耳其帝国、德意志帝国啊，和这个奥匈帝国。那么其他帝国解体啊，也就那样，但是沙皇俄国啊，俄罗斯帝国以新的面目重新的整合啊，在经历了十月革命之后的俄罗斯内战和外国武装干涉之后，1919年啊，俄国人建立了一个共产国际，而且打着这个共产国际的旗号，打着输出革命的旗号、世界革命的旗号啊，积极的向其他国家渗透势力啊，而且借助这个手段，在很短的时间之内把很多失去的领土重新的
拿回到了自己的手里啊。所以说啊，俄罗斯的外交啊，非常的怎么讲，会让人他的意识形态的旗号非常的会骗人啊，历史上是这样啊，今天同样也是这样啊。所以说恩格斯又说过一段话，也非常值得大家啊重温一下。恩格斯讲，俄国外交巧妙地蒙骗了欧洲的两大资产阶级政党啊，俄国外交也只有这种外交被容许同时既是正统派又是革命派，既是保守派又是自由派，既是传统派又是开明派。因此俄国外交家对有教养的西方所怀的藐视是可以理解的啊。今天俄罗斯同样打着所谓文明型国家，打着所谓的啊这个保传统的保守主义的这种啊旗号，在国际上啊寻求他的盟友啊，无论是法国的勒庞，还是匈牙利的欧鲁班啊，包括其他是国家，包括美国的啊特朗普啊等等等等，都是啊俄国人的这种意识形态旗号的啊这个盟友啊。啊，所以说对俄罗斯的外交的意识形态的这些东西啊，大家要有足够的理解啊，足够的认识。那么另外就是决策机制等等这些用人啊，时间关系我们就不去多讲啊。还有一点值得和大家啊分享的，就是俄国的力量不在于它的强大，而在于它的虚弱啊。俄罗斯外交不善于守城啊，但是在它遭遇失败的时候，他却往往会出其不意反败为胜啊。今天在这场俄乌战争里边啊，俄罗斯之所以陷入这种地步，就是因为前些年他走得太顺了啊，顺势从2014年的啊，从2008年的俄俄战争到2014年的克里米亚危机，他都达到了自己的目标啊，没有遭遇太大的阻力啊。所以说俄国人现在这个已经过于的自信啊，终于采取了这种全面战争的这种方式。这场战争让俄罗斯陷入了非常困难的境地，但是我要提醒大家的恰恰是在俄罗斯面临失败，或者说是他陷入失败之后，俄罗斯所采取的动作才更啊值得引起大家的关注啊。为什么？因为俄罗斯的影响力啊来源于俄罗斯的破坏力啊，你和他做生意啊，共同发展这很难啊，但是俄罗斯如果想坏别人啊，那是有着很多的啊这个很多的这个手段啊。我不知道谁在动我的 PPT， 我再往下讲啊。那么中俄关系啊，我们哎呀时间过得很快啊，我们要加快了，我60页的 PPT 才讲了26页啊，我们加快。中俄关系历史上地缘政治上啊，就像林作奇所讲的那句话一样啊，就是俄国是中国最大的地缘政治的敌人啊。林则徐讲，应以何足深虑啊，其志不过以鸦片机奇巧之物截取中国前国而已啊。余观俄国势力强大，所规划布置至实不小啊，应以有海盗犯中国是难，但善守海口啊，则侮辱我何？俄一则包我边疆，难可由滇入。大家注意啊，难可由滇入云南啊，陆路相通，防不胜防，将来必为大好啊。可惜啊，林则徐在1850年说的这句话，在不到十年的时间里边就得以了验证啊。从1860年到1945年啊，我做过一个这个不完全的统计，俄国让中国丧失了325万平方公里的土地啊，每年平均下来
3.8万多平方公里的土地。大家想一想，每年中国的版图都被割去3.8万平方公里，这是一个什么概念？那么关于这个俄国对于中国的伤害啊，小平同志曾经说得很清楚啊，历史上两个国家啊从中国获利最多啊，一个是日本啊，一个是沙俄，一定程度上也包括苏联。日本人被我们赶走了，现在只剩下了钓鱼岛啊这个领土争光，但是那些领土呢？那么俄国人曾经制定过野心勃勃的黄俄罗斯计划，要把整个从乔格里峰啊画一条直线，一直到这个海参崴的以北的所有的中国领土啊纳入到俄罗斯的版图里面啊。大家有时间可以看一下这些书啊。历史上俄国在新疆、在外蒙、在唐努乌梁海啊，在东北啊，对中国造成的这个巨大的伤害和威胁。不仅如此啊，在西藏俄国人也是渗透的非常的厉害，一点点都不比啊英国人差啊。大家看过红河谷那个电影，但是我们直到今天为止啊，对俄罗斯在西藏的这个渗透和颠覆我们没有引起足够的重视啊。但是这个啊，有一本书啊，近代俄国与中国西藏，值得大家一读。我个人现在的一个心得就是，我们大家都讲英俄两大帝国历史上的大博弈啊，我们把它的地理范围更多的局限在啊，在这个奥斯曼土耳其，在近东啊，在南亚，在阿富汗啊，等等等等。其实英俄大博弈一个非常重要的地区在什么？就是内亚地区啊，中亚、中国的西部啊，新疆、青海、甘肃、蒙古，包括西藏，都是英俄大博弈当中的非常重要的啊这个目标啊。对这些地区构成历史性伤害的不仅仅是英国人，俄国人构成的对我们造成的损失和伤害更大，包括啊直到今天对中国国家安全仍然啊是最大威胁的东突厥斯坦伊斯兰运动，都是俄国人一手操纵、一手组织、一手策划啊。大家去看一下王珂老师的东突厥斯坦独立运动和这个阿塞拜疆的学者啊哈桑雷写的啊苏联政策中的新疆，写的就是1943啊年东突厥斯坦共和国啊，也就是现在我们所讲的所谓的三区革命啊。那么今天在中美关系紧张的时候，很多人在这个鼓动啊中俄结盟，但是历史上三次中俄结盟每次都是以俄罗斯获得巨大的利益而中国遭受严重的损失而告结束的啊。所以说不要轻易的去搞什么拉帮结伙啊这种事情，中国还是要坚持独立自主的和平外交政策啊。那么苏联和俄国对中国的影响不仅仅是啊地缘政治层面，更重要的是制度和文化上啊。我们大家都知道49年之后我们接受的是全盘的苏联的体制啊，政治、经济、文化、军事、外交等等等等啊，全面的苏化啊。小平同志曾经说过一句话，中国的改革在很大程度上是去苏联化，但是严肃的讲啊，直到今天这个进程也没有完全的实现啊。苏联体制当中遗留的那些问题在今天的中国仍然在不同的领域不同的程度上存在着啊，深深的影响着中国人的体制啊、行为方式啊，甚至我们的思想啊，这个孙中山与俄国这些复杂的关系就不去讲了啊。包括在文化上啊，
我们所接受的苏联的这些红色的文化啊，直到今天仍然是影响着很多中国人的阅读啊，甚至是审美的最重要的这个因素。这种全方位的接受，不对等的这个俄国文化的全方位对中国的输入，导致的结果就是中国人的文化基因在很大程度上已经被俄化。我不知道大家同不同意我的这个观点啊，中国人的文化基因已经很大程度上被篡改啊。我们今天讲发扬中国的优秀传统文化，但是老实说，我们这些人有谁真正的读过四书五经啊，真正的了解我们的历史的传统，无论是儒法道啊，儒释道，还是法家的这些东西啊，我们更多接受的是苏联的文化，甚至是思维方式，包括我们的语言啊，很多很多都是俄式的、苏式的，包括音乐啊。前几年有一首非常流行的歌叫什么？贝加尔湖畔是吧？李健的是吧？还有我们的一个电影里面《山楂树下》，还有那个电影《芳华》里边的那些音乐，大家去听。全都是苏式的、苏联、俄国音乐的这些旋律，难道中国人我们就做不出自己的这个音乐吗？啊，我们中国文化讲中庸啊，但是今天的中国人的思维方式很多都是非黑即白、非好即坏的、非敌即友的啊，极端化的思维方式。我们讲多元。啊，但是我们更多的现在都是二元化的思维方式，啊，黑白对立，非此即彼。我们讲和谐，中国的传统文化讲天人合一，啊，讲人与人之间的这种伦理。但是现在，俄国的这种斗争的这种极端主义的东西，啊，其实深深的影响着中国人的这个文化和思维，啊，外交上。我们2000年的这个天朝心态，再加上俄国人的这个弥赛亚思想，或者说是世界革命啊，大家去想，我们平时可能根本就不去注意，但是我如果讲到这些，大家认真的去思考一下，我讲的是不是这么回事啊？今天很多很多的，你想这个全世界无产者联合起来的这些东西啊，全球南方。然后还有俄国人前一阶段忽悠的这个反殖民主义的这个大会，俄国人恰恰是殖民主义是帝国主义从来没有遭受过清算的一个国家，他今天还在用这种意识形态的叙事啊，来影响着世界上很多的国家啊。那么我们讲今天的中俄关系处于历史上的最好的时期啊，我觉得不是说中俄要结盟要联手的这个联俄对美啊，而是说经过了400年的风风雨雨，中俄终于找到了比较合适的啊发展中俄关系的基本的原则，那就是什么？相互尊重，平等相待，世代友好，永不为敌，不结盟，不对抗，不针对第三方，而且还有一点非常重要的，就是非意识形态。非意识形态化，不要被俄国人的那套意识形态的旗号口号所左右啊。那么俄乌战争之前大家也都知道啊，2022年这个中俄关系曾经一度出现过无止境、无禁区、无上限的这种说法啊，我是坚决反对的啊。外交还是要理性，还是要平衡啊，不要搞那些过于夸张的这个东西啊！我们今天啊，这个一定要改变原来历史上很多的这种陈旧的思维观念啊。那么在这场战争当中，大家可以看到，我们从原来的无止境、无禁区、无上限啊，逐渐的回归到了不结盟、不对抗啊、不针对第三方的这个基本的原则上来。中国没有参与对俄罗斯的制裁啊，但是我们也没有系统性的突破啊美欧对于
啊这个俄罗斯的制裁的规定，特别是我们啊绝大绝大多数的实体啊，无论是银行也好，还是企业也好啊，当然也有一些企业不明就里，或者被俄国人的平行进口这些花招，或者是为了眼前的啊这个一些利益啊，和俄国人有一些动作，但是现在被制裁啊，而且美欧未来打击这个规避制裁的这些措施会越来越强啊，中国没有向俄罗斯啊供应武器装备啊等等等等，我觉得在这些问题上啊我们还是守住了底线的啊。那么但是这场俄乌战争也给中国带来了很多的这个冲击啊，我们的一些做法被啊西方的一些人啊误认为是站在俄罗斯一方啊，也加强了对于中国的打压，我们无端的遭受到了更多的一些啊本来不应该承受的这个压力啊，中国的这个国际环境也在进一步的复杂化和进一步的恶化啊，但是不论怎么样啊，我们还是要坚守我们的底线啊，同时我们也要清醒的认识到与俄罗斯的关系其实已经给中国带来了很多的负面的影响，那就像冯德莱恩所说的啊，中欧关系的未来在很大程度上啊取决于中国在俄乌战争当中的立场啊。非常欣喜的是我们看到最近我们的一些表态，我们的一些做法在调整在变化啊，当然可能还没有那么快啊。那么中俄关系现在面临着几个重大的挑战啊，我觉得有几个，第一个就是国家实力的不平衡及其带来的影响啊。今天中国的综合国力啊，我们的 GDP, 我们的科技研发投入是俄罗斯的10倍啊，我们的军费开支是俄罗斯的4倍啊。中国已经历史性的走出了啊几百年以来俄国人一直比我们强大的这个那个阶段啊，但是我想很多中国人没有想中国的崛起给俄国人的带来了什么样的心理的冲击啊，很多人天真的认为啊俄罗斯乐见中国的崛起，希望中国的强大等等，鬼扯，我从来不相信这些话啊，大家清醒的记得，清楚的记得，普京在2019年啊，中美贸易战爆发以后，他在圣彼得堡经济论坛里边讲，俄罗斯愿意做一只聪明的猴子，坐山观虎斗，啊，就希望中美两国打起来，啊，我们有的部门还在为普京洗地，啊，还在说普京不是什么什么意思等等等等，啊，这个俄罗斯的啊，这个最核心的一些啊战略界的人士啊，很多我都很熟悉啊，包括俄罗斯世界基金会的会长尼克诺夫啊，尼克诺夫是谁呢？是苏联最后一任克格勃主席的助理啊，克格勃少将。他的老爷是谁呢？外公是谁呢？他的外公是苏联斯大林时期的外长莫洛托夫啊，他就讲俄罗斯可以接受美国的霸权，容忍日本的强大。啊，但是没有办法接受中国的崛起啊，等等等等，时间关系我就不多讲。现在的啊，俄罗斯对华战略啊，现在中国很少有人去讲去研究啊，但是我是时刻关注的。我认为俄�罗斯对华战略啊是三个层面：利用一切机会从中国得到一切好处，利用一切机会啊这个防范中国的崛起对俄罗斯带来的冲击，利用一切机会打断中国和平崛起的进程，挑拨中国与美国、日本、韩国、越南、印度啊所有周边国家的关系啊，之间关系有很多很多例证啊，我们就不去多讲。第二个挑战就是，尽管中国的综合国力已经远远的超过俄罗斯，但是我们在外交谋略方面的能力，说实话还没有办法和俄罗斯相比啊，在很多
程度，在很大程度上，我们是处于一个相对被动的这个状态啊。我不是指任何的个人，也不是说哪个部门，而是说从整体的这个角度，从整个两个国家和两个民族的这个角度上来讲，俄国人的战略的啊外交的谋略能力啊，他的外交的花招要远远的比中国人精明很多很多啊。说实话，中国人在对俄罗斯这个方面太善良、太单纯、太傻白甜啊。那么俄国人到今天啊，历史上就对中国实施过非常复杂的混合战争啊，包括扶植东突厥斯坦共和国，直到今天俄罗斯对华的这个信息战、心理战啊、网络战打得如火如荼。我不知道大家注意到了没有啊，今天的混合战争，你包括萨德入海，包括什么去美元化，这都是俄国人在给我们上眼药啊，都是在给我们下毒啊。结果目标很清楚，就是挑拨中国与美国的矛盾，挑拨与中国与周边国家的矛盾，拉开中国与世界经济体系的这个啊这个距离啊，让你日益的孤立，日益的陷入啊各式各样的啊这个矛盾和冲突中去。有的人讲这个中俄关系不能只算经济账，也要算政治账啊。但说实话，经济上我们也没有得到好处，政治上俄国人也没有帮助我们遮挡啊美国人的子弹，他既没有这个能力，更没有这个意愿啊。今天俄罗斯所做的一切，就是要把中国推向前台，为俄罗斯遮风挡雨。第三个就是成本和收益的问题，就像我刚才讲的，无论是在经济层面的，还是在政治层面的，俄罗斯是以很小的成本啊获得了巨大的收益，而我们是以巨大的成本啊，所得的东西是非常非常有限的啊。这个时间关系，很多的具体的例证，我们就不去多讲，包括经济层面的能源、石油啊等等等等。讲的一点现实的东西，就是去年中俄贸易历史性的突破了2400多亿美元啊，很多中国人为此而沾沾自喜。但是我认为，这恰恰是由于中俄贸易的迅速的上涨，导致了中美、中日、中国与欧盟经贸关系的恶化啊。如果不是100%因素的话，但是它最起码加剧了这个啊，加速了这个变化啊，让美欧日这些发达国家对中国的观感日益的恶化，进一步弱化了与中国的经济联系啊。大家可以看到，不用看这些数据，大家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的这几年的体验啊，大家就可以感觉得清清楚楚。不仅仅是因为疫情啊，绝对和这个国际形势的变化有着非常紧密的联系啊。说实话，中国是两个截然不同的国家。中国40年改革开放，我们生活的改善是通过啊中美关系的改善，通过参与全球化进程，融入既有的国际秩序啊所获得的。而俄罗斯恰恰是他没有参与到这个进程里面，他是今天的这个秩序的失败者啊，他自认为是这样，所以说他要采取一切手段，甚至战争的方式，要颠覆这个既有的国际秩序。那么我们中国人也要和他这样一起做吗？我觉得恰恰相反啊，一起做的后果，颠覆既有国际秩序的后果，就是我们40年改革开放原来的所有的前提啊，所有的环境发生历史性的变化。我们今天生活的改善啊，40年改革开放所取得成果，两大外部条件，第一个就是中美关系的好转改善啊，中国参与到了啊既有的国际秩序里边，参与到了全球化进程里边，实现了工业化、城市化啊。第二个就是苏联的解体，让中国去除了一个
最大的国家安全的威胁，我们再也不用去深挖洞、广积粮，搞什么大小三线建设，再也不用担心俄国人的对中国的核打击。啊，但是遗憾的是，很多中国人今天已经忘却了40年以来啊我们所经历的这一切。所以说，我们不能再陷入到陈旧的所谓的中美俄三角关系的这个陷阱里面啊。我们是和美国有矛盾有冲突啊，但是与俄国的走近不仅没有办法缓解与美国的矛盾啊，解决不了我们因为中美关系恶化而面临的问题，反而有可能让我们的环境更加的恶化，我们的遭遇更多的困难啊。我们需要芯片，美国人卡我们的脖子，俄国人能给我们吗？他现在还要从中国进口芯片，我们的粮食安全俄国人呢能够满足吗？啊，有的人说中国可以从俄罗斯进口大豆，我说2017年中国从美国进口3700多万吨的大豆，而整个当年俄国大豆的总产量才不过600多万吨，靠着俄罗斯我们连豆腐都吃不上啊。粮食安全是这样，能源安全同样是这样。我可以铁定的讲啊，如果中美发生更大规模的冲突啊，你想再从俄罗斯进口石油天然气没那么容易，坐地起价啊。所以说在整个的国际环境发生啊重大变化的情况之下，我觉得中国人我们要清醒啊，我们不能感情用事，因为和美国关系不好我们就要这个怎么讲这个叫病急乱投医啊。我们又由于美国搞了各种各样的盟友体系，我们也要搞什么盟友体系，重新的正营化啊，我觉得这是不符合中国的国家的啊。重新阵营化，现在朝鲜、俄国、伊朗最希望搞这样的事情，把中国拉进来，让中国给他们出钱，给他们当保护伞，他们才可以避免啊美国、欧洲、以色列更大的打击。但是我们将会成为所有矛盾的焦点，中国人不能当这个冤大头啊。所以说在今天这个复杂的国际环境面前，我们一定要去静下心来，学会倾听别人不同的意见啊，学会以我们的理性去思考啊，在复杂的环境面前做出我们真正的啊科学的判断啊，做出科学的决策，以此来维护中国的国家安全，维护中国的发展，更重要的是维护14亿中国人来之不易的幸福生活啊。我已经超时了，我先就讲到这儿，谢谢大家耐心的聆听，讲的有什么不对的、不合适的地方，也期待大家多多的批评，好吧？谢谢。非常感谢冯老师，哎呀，我觉得这个今天这个讲座的好的程度，我们这个点赞呀、啊，各种各样的数据都已经显示很清楚了。我们之前已经做了8次这个直播，那么今天应该说冯老师的这个直播把我们这个水准呢进一步的推向了一个高峰啊，非常感谢您辛苦了啊，讲的真的是很好。那么我们时间有限，我也就不再做更多的总结，我们就大家第一呢是再点一波赞，另外呢就是向冯老师提问，这个机会非常的难得，我在直播间里已经推荐过好多次冯老师的观点了，我们今天终于可以跟他很近距离的交流，所以大家呢不要浪费这个时间。那么刚刚已经有人问了一些问题了，我可以先带他们问一下，就第一个问题就是说冯老师，为什么普京的这个在俄罗斯国内的这个支持率仍然这么高？这样，在俄罗斯既有的政治框架之下，我觉得他的一些民调的数据是不可信的。我曾经到过俄罗斯的最重要的这个民意调查机构——全俄民意调查中心，那是2008年，这个选举的时候。啊，因为他那中心主任和我是朋友，我就直接进到他办公室。所谓的某个候选人、某个党派的这个支持率，说实话，很大程度上不是真正的民意调查出来的，
而是克里姆林宫打来电话，这样就决定啊。啊，所以说都是这种东西。俄罗斯这个社会，它和美欧的这种开放的社会，它是不一样的啊。所以说，斯大林同志有一句名言，我想可能是说出了这些国家的最核心的这个本质啊，就是谁投票不重要啊，谁来计票才是最重要的啊。所以说这个问题啊，我觉得无论是俄罗斯今天的经济数据啊，包括它的民意调查数据，我觉得都，我个人是只是作为一个参考，我会比对更多的这个因素啊，来做出这个判断，而不是仅仅听他的这个民调的数据。OK， 好的，我们有好几个朋友都在提问，就说您刚才讲解那个 PPT 里面讲到的这个中俄的三次结盟，这个能不能稍微再详细一点，跟大家再解读一下？可能很多人朋友不知道这个历史背景。三次结盟第一次是，甲午海战之后啊，李鸿章到了圣彼得堡和俄国人签了中俄密约啊，中俄联手抗日，对吧？那么这个条件就是，中国答应啊修建一条中东铁路，从满洲里啊到绥芬河的中东铁路，从哈尔滨到这个大连的啊中东铁路。大家可以看到，这随着铁路的修建啊，俄国的地缘政治的影响在中国全面的铺开。那么这条铁路修通，1900年啊这个义和团运动以后啊，恰恰是俄国人啊利用这些铁路，180,000俄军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占据了整个中国东北啊，而日本在中国获得了难以计数的利益，而他所承诺的所谓的联中抗日的这个承诺也没有履行啊。最后呢，日俄矛盾的不断的爆发，导致了1903年、1904年在中国的领土上啊，当然也有一些朝鲜半岛一些地区爆发了日俄战争啊。那么第二次结盟就是啊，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以后啊，那么斯大林啊借助着雅尔塔协定啊，那么出兵中国东北，获得了巨大的利益，同时呢，啊，在中国与俄国签署中俄友好同盟条约的这个时候，啊，他借助雅尔塔协定，迫使中华民国政府啊承认了外蒙古的所谓的独立公投，承认了外蒙古的独立，让中国丧失了160万平方公里的土地。外蒙古大家都知道，是在大清王朝风雨飘摇、辛亥革命爆发以后，逐渐的啊处于一个灰色地带的。而俄罗斯帝国那个时候其实也和中国一样，他们也经历了更加严重的国家的内乱和外国的武装干涉，但是即使是在这种情况之下，俄国人采取各种各样的手段，无论是白军也好还是红军也好，逐渐了掌握了啊外蒙古啊。尽管徐树曾曾经一度的收复了外蒙古，但是非常的短暂啊。那么正式的中国承认外蒙古的独立啊，是在中俄结盟、签署中俄友好同盟条约这个条件之下。那么第三次同盟大家就更清楚啊，就是49年以后啊，我们采取一边倒的对外政策，我们打扫房子再请客啊，驱逐啊美英日的法的其他帝国主义的这个在华的存在啊，在华的影响，那么全面的进行这个与苏俄结盟啊。那么结果啊，大家也很清楚啊，这个无论是朝鲜战争也好，无论是中国与西方世界的几十年的这个隔离啊，处于一种敌对的这种状态，它所导致的后果啊，大家也很清楚的。所以说历史上的三次结盟啊，就是这么一个基本的情况。我认为对中国啊，绝对都是弊大于利的。OK， 好的，谢谢冯老师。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刚说了这个俄罗斯国内对普京的这个支持，那么还有一个现象很有意思，就在中国国内，他也有一大批的这个粉丝。我感觉就是很多的这个俄粉对于普京、对于俄罗斯的这个爱，感觉超过了对中国的爱的这种感觉。您觉得中国有一批这种普京的粉丝，这种人的心理机制是什么？
我觉得这一方面是这种他们对于强权的这个崇拜啊，就认为中国人很多人都认为啊，普及普大地啊，我敢干啊，在某种程度上，这个满足了这些人自己没有办法应对社会生活当中的很多问题的这种心理的需求啊，对强者的这个盲目的崇拜，这是一方面的因素。第二方面的因素就是说我刚才讲到的俄国文化对于中国文化基因的篡改。100多年以来，其实俄国的传统文化中国的传统文化已经被消失掉了很多很多。用我的话讲，就是俄国人在中国的体内种下了一个蛊啊，这个金庸的这个武侠小说里面种下了一个毒虫，而且可能是不止一个啊，这种东西会经常的随着形势和环境的变化，它会发作啊，它会发作啊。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尽管很多中国人没有去过俄罗斯，他也对说实在真正的国际关系不太了解，但是天生的亲俄，天生的仇美啊，这是一个。另外第二个原因，第三个原因就是俄国人的意识形态渗透和宣传啊，发挥了巨大的作用。这是分为两个层面的，历史层面呢，就是你包括中国的反帝的这种心态啊，反对帝国主义的这种心态，从哪里来的呢？有的人说是五四运动，其实五四运动并没有打出反帝的这个旗号，中国的反帝的这种东西是从共产国际来的。大家去看五卅运动，1925年的五卅运动啊，共产国际开始在中国北方南方渗透以后，就力图把这个反对帝国主义作为他们的在中国开展活动一种旗号，但是他非常巧妙的把反帝变成了反对当时俄国在苏联在中国的两大竞争对手，一个是日本，一个是英国，而作为对中国侵害最大的帝国主义国家苏联，俄国却隐身其后，却被人淡忘掉。然后他们把从那20年代开始就把反帝的这个基因啊，这个蛊种到了中国人的头脑里面。然后那个20、30年代是反英反日，那么到了49年以后，特别是朝鲜战争之后，当然自然而然的就变成了反美。大家就我不知道我说的大家是不是同意啊？这是历史上的因素。那么现实当中的因素就是，直到今天为止，俄国人在利用各种各样的手段对中国进行心理战、信息战。我们的今天的社交媒体很多都是俄国人在幕后发挥着巨大的作用，包括俄国的情报机构啊。而与此同时，俄罗斯借助中俄这些年我们接连不断的中俄友好年、文化年、媒体年等等等等啊，又把他们的主流的媒体的一些东西啊，移植到了中国。大家今天去看，我们很多的主流媒体都是不加鉴别的引用的俄罗斯塔斯社、俄罗斯卫星网啊、俄新社的这些东西，好像这个除了引用他们的这些东西，我们就没有驻当地的记者一样啊。另外就是俄国人，大家我向大家推荐一本书啊，是。我看我的书架上有没有，是美国的一个专家提莫西写的《通往不自由之路》啊。这个本书里面特别细致的分析了这些年以来俄罗斯人通过这种混合战争、信息战、网络战，对其他国家用意识形态的手段对其他国家进行渗透颠覆，包括干涉美国2016年总统大选，包括这次的美国总统大选，美国俄国人也都在从来没有消停啊。写了很细致，我看一下。不好意思，我那本书不知道放哪了。这本书是台湾有
有翻译版啊，竖体的繁体字的版本，大家有时间如果能搞找到的话也可以看一看，好吧？您把名字再给我们说一下。通往不自由之路。通往不自由之路。好，大家可以去找一下这本书。嗯。对啊、好的，冯老师啊、特别是您刚才。嗯，没有找到，没关系，我把这个书名已经打出来了，大家可以去看看哪里电商平台或什么搜一下，看看哪里能找到这本书，看可以来看一下。啊，特别是您今天讲了俄罗斯对我们这个大家的思维方式这个影响，这个确实是我觉得没有从别的地方有没有同感？这个大家都很同意，就是我觉得主要是触目惊心，就是没有想到它的影响会大到这样的一个程度。另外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再把这本书再说一下啊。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那什么吗，叫道不自由之路，普丁的就是台湾的讲普丁的集权逻辑与全球民主的危机啊。作者是 Timothy Snyder 啊。啊，没事没事没事，到时候让我们同事在、您再给他确认一下，到时候发给大家。大家可以去找一下这本书。我们继续再提几个问题，因为这个时间很有限，我们就集中再多提几个问题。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您刚讲了您认为俄罗斯最终会失败，那么如果面临那样的一个结果的时候，您觉得他会不会真的狗急跳墙，就真的会使用核武器？我觉得我们没有办法去预测普京的到时候的心理状态啊，因为狗急跳墙、兔子急咬人这些都是那什么，但是我们可以去分析他的可能的结果和他的实力。因为我也在很多地方讲，俄罗斯的核实力其实现在我们不要把它看得很强大，很无可匹敌。其实俄罗斯这些年每年用在核武器方面的开支每年只有70到80亿美元，而且在这个里边有不知道有多少被俄罗斯的各级这个官员贪污掉啊。那么其实它的核力量已经出现了巨大的问题，尽管它名义上保有的核弹头的数量很有是世界第一，但是它的核潜艇、战略轰炸机和这个洲际战略导弹啊，其实我认为是存在很大问题的。就前不久普京啊参加选举的时候，俄罗斯的一个刚刚去年年底下水的战略核潜艇啊，北风之神级的战略核潜艇发射试射这个他所谓的最先进的布拉瓦的潜射洲际导弹，但是出现了问题啊，没有成功试射。那么这是一个他本身的核力量其实存在着巨大的漏洞。第二就是，其实美国啊，北约早已经建立了反导防御系统啊，会对俄罗斯的这些动作啊，会采取相应的遏制的措施，还有他的核反击的能力。啊，包括现在俄乌战争以来，其实美国驻欧洲的军队啊，包括 F-35 战机，现在已经被允许挂载啊这个战术核武器升空啊。其实美国无时无刻不在盯着俄罗斯的这些动作，所以说我个人认为，核武器这张牌是普京的最后一张牌，而且是明牌啊。他究竟有多大的力量，多大的实力？可能我们不清楚，外行人不知道，但是美国北约肯定是心里清清楚楚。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这张牌不打还好，对，不打还有多多少少有一些这个叫什么叫遏制力啊。但是如果一旦这张牌打出来的话，那么普京将会满盘皆输，俄罗斯也将会面临一个啊历史性的啊，一个全面失败的结果啊。那么俄罗斯再次解体，在他使用核武器的情况之下，俄罗斯的再次解体都可能不是不可能的事情啊，说的太绕啊，都是有可能啊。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个人认为直到目前为止，尽管普京多次画了红线，梅德韦杰夫也多次的不断的在进行核讹战，但是我认为俄罗斯人也不大会使用核武器啊，即使使用啊，它也会满场皆输，而且会输得更惨。您刚才讲就是俄罗斯会面临失败，但是我们现在看现在的状况来讲，他应该是现在他想谈的底线就是他现在站在别人的乌克兰的地方，他肯定是不想放，
不想这个放出来还给别人的。那么现在看起来这个美国的援助也没有到位，那万一这个特朗普真的今年上台的话，那这件事情您认为这个俄乌战争最终就是这个战场的这个情况最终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最近美国的援助已经停滞了有半年的时间，但是我们可以看到欧洲国家挺身而出了啊，包括德国、法国、英国，包括北欧的一些国家啊，荷兰啊，现在的对乌克兰的援助还是非常的积极的啊。那么今天美国众议院将对600多亿美元的对乌克兰的援助进行表决，目前的情况看，我个人认为是可以通过的啊，所以说美国的援助其实也会到来。那么美欧已经清醒地意识到啊，如果俄罗斯在这场战争当中胜利的话啊，那么整个的欧洲安全体系和整个的国际秩序将会遭遇更大的这种威胁啊，所以说他们包括这次约翰逊啊，美国众议长约翰逊，他在的法案里边重点的强调了前所未有的一点，就是美国一定要帮助乌克兰啊战胜俄罗斯。那么如果考虑到美欧的工业体系啊，包括日本和韩国啊，也包括以色列啊，和俄罗斯脆弱的工业体系它的这种巨大的反差的话啊，我觉得最终的胜利啊还是将是乌克兰的啊。美欧国际社会对乌克兰的援助是坚定的，是可持续的啊。那么俄罗斯人面临的困难将会是越来越多的啊，包括伊朗和朝鲜啊，即使向他提供了一些武器装备，那都是偷偷摸摸的，那也都是不敢公开承认的啊。所以说，整个的战争可能还会持续一段时间，但是俄罗斯的失败是必然的事情。我预计啊，随着美欧援助的不断的到来，特别是随着 F-16 战机的这个逐渐的入场啊，那么这场战争到2025年的年底啊，可能会有一个啊，这个比较清晰的一个结局。好，还有几分钟，我们再问两个问题吧。还有一朋友问，就是说关于这个俄罗斯现在的这个状况，包括战争结束之后对于安理会的这个体系的这个影响，俄罗斯会不会被赶出安理会？其实这场战争也不仅仅这场战争了，这么2014年克里米亚危机以来，这个安理会维护国际和平与安全的这个职责基本上已经是荡然无存了。大家可以看到，无论是在克里米亚战争、克里米亚危机，在俄乌战争，包括在这次哈伊冲突里面，联合国五常没有能够履行他们应有的责任啊。那么这引发了越来越多的国家的不满啊。其实在2022年的8月份啊，这个80多个联合国成员国就提出一项议案，而且获得了通过，就是说如果一个安理会常任理事国在涉及重大国际和平与安全问题上投否决票的话，那么联合国秘书长有权在10个工作日之内召开联合国大会啊，要求这个常任理事国出来做出澄清。那么这其实也就是对五常手中的否决权的啊相应的这个限制啊。现在越来越多的迹象在表明啊，很多很多国家都在推动加速联合国包括安理会的这个改革啊。那么我其实这2年以来我的一个观点就是说，联合国的改革可能会在俄乌战争结束之后加速的推动啊。我无法预计什么时候会达成结果，以什么样的方式这个最终结局，但是很有可能的是，就是联合国安理会扩大啊，那么多年以来酝酿的啊，增加它的代表性啊，包括拉美啊、巴西，包括非洲、南非，也包括这个德国啊、日本和印度啊，有可能入场。而自从联合国建立以来啊，赋予五常的否决权很有可能被取消掉。啊，改为2/3多数以上啊通过，啊，这是我个人的预测，我们大家拭目以待啊，也可能我预测的不准，但是可以肯定的一点就是啊，如果联合国目前的这个机制不彻底加以改变，
啊，不得以变化的话，不提高安理会的这个效率的话，那么未来世界将会变得更加的混乱，而联合国所存在的必要性和合法性也会遭遇越来越多的质疑。好的好的，方老师，那就还有最后一个问题吧，还有三分钟，就是很多朋友，我们也有很多人在留言，就是说听了您今天的这个演讲，一方面觉得很有收获，另一方面的心情很沉重，就觉得我们把别人当朋友，当兄弟，人家把我们当炮灰啊，就是很多人这种感觉。那么您也讲到了，就是说中国近期对俄罗斯的这个态度呢有所变化，那这方面您能不能稍微展开来再讲一下？你比如说，我特别注意到啊，刚才时间什么，我们其实对中俄关系的定性，我不知道大家注意到没有，其实现在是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变化的啊，就是说我们原来只讲中新时代中俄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对吧？大家对这个应该是有印象的，但是最近一段时间以来，官方的表态已经逐渐的变化成了不断深化永久睦邻友好啊，这是最基本的东西。第二，全面战略协作。第三，这一点也很重要，互利合作双赢啊，不能只让俄罗斯赢，中国也要赢啊，也要注意中俄关系当中的这种利益的平衡性。我觉得这三点的提出来，其实某种程度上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变化。另外就是刚才我已经讲到的，从三无啊，无禁区、无止境、无上限，回归到了三不。那么还有一些实际的动作啊，我们没有向俄罗斯提供武器啊。那么这个最近一段时间以来，随着美欧进一步加大打击这个规避制裁的这个行为，绝大多数的中国银行，特别是这个四大行啊，非常敏锐的、敏感的限制了与俄罗斯的这个资金的往来啊。我觉得这也是一个非常明显的这个表现吧。OK， 那您觉得普京的五月份还是要来？那您觉得他这次来到的是什么目的？普京来政治上当然是首先要表明这个他不孤单啊。另外还是我觉得还是要再挖一个坑啊，就是向其他国家更加强烈的表示啊，这个中国是支持他的啊，包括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最近前几天访问北京以后，又再次强调所谓的中俄要共同的抵御外部的制裁，那人家对你制裁跟中国有什么关系？所以说俄罗斯现在要做的就是要更加的把中国更加紧密的把中国捆绑在他的战车之上啊，这是一个国际政治方面的这个一个操作。那么从实际上来讲啊，当然是希望从中国获得更多的这个现实上的这个好处啊，无论是经济上的资金上的啊，还是能源进口方面的，包括要求中国尽快的签署修建新的天然气管道的这个合同等等等等啊，我觉得这都是他的目的了。但是我相信啊，现在的形势变化也正在我们这个清醒的人越来越多，我们对俄罗斯的这些做法，有更加明确认识的人也越来越多啊。俄罗斯不可能完全的达到他的目的。最近另外就是大家可以看到啊，我再补充一点，就是除了中俄关系以外，中美关系、中欧关系都在经历着非常重要的变化。中美的领导人的这个对话，不同层级的、不同领域的，包括外交、金融、经济官员的这个机制的恢复，包括军事的其实我们也可以看到了，中美关系试图在给让它稳定下来。那么前不久舒尔茨的这个访华那么也重点谈到了俄乌战争问题。我们也看到了我们领导人的表态这个维护乌克兰的领土完整是我们明确的这个表态。那么再过不久可能领导人也会访问法国与法国的在谈判的这个交流过程当中，我相信俄乌战争也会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话题所以说现在与美欧的关系也都在和缓。那么在俄乌战争这个问题上，我们的这个立场也更加的
更加的灵活，更加的符合中国的国家利益。王老师，您写那个经济学人的文章，这个是他们邀请您的吗？您这个写这个文章对您有什么影响吗？国内很多朋友都关心这个问题。这个文章是前不久在清华的一次国际会议上我的一个发言，那么当时呢经济学人的主编正好在，他对我的这个文章也很感兴趣啊，那么说你能不能给我发表啊？那我说可以啊，因为说实话俄乌战争两年以来我始终的都是这个观点，我文章里面的所有观点都是我两年以来公开在国内的媒体上国内的学术期刊上发表的，也包括在给决策部门的一些意见里边我也都是这么讲的，我没有什么可以去掩饰自己的立场和观点的这个必要啊。而且第二个，我也认为我所有的这些观点所有的这些文章都是从坚定的维护中国的国家利益和十四亿中国人的幸福福祉的这个去出发的，所以说我也没有什么可担心的可害怕的那么另外就是文章发表以来至今还没有接到什么喝茶喝咖啡的这个邀请，也感谢大家对我的关心谢谢大家。好的，非常感谢，这个时间刚刚也就到了，非常感谢冯老师，您辛苦了今天下午我相信我们直播间大伙儿听明白了吧，王玉军就是极端的唱衰俄罗斯，说俄罗斯明年25年底必败也防止中国被俄罗斯拖下水当枪使跟西方对抗，所以说看冯玉军他的这个对国际政治的理解力和观察力说实在的比咱们这个油管第一国师可差得太远太远了。他从来就没有理解过这个博士是白上的，知道吗？也不知道他这博士学的是啥，反正学的不是正经玩意儿。他就不明白国与国之间永远的利益才是最牢固的。如果是普京不醒悟，老想把中国当枪使，中国无偿的去支持俄罗斯，那普京必败。对，这个前提是对的。如果中国今天断了俄罗斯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援助和关系，那俄罗斯不见得一年后必败，但是几年内是必败，对吧？这个说的没错，但是你得加上一个前提才对。如果俄罗斯的普京听了本国师的，想通了，把远东还给了中国，两国之间把所有的不平等条约废除，形成真正的同盟，互相提供核武器的保护伞，你说他能败吗？那就败不败看普京，对吧？我估计普京听完了这冯玉军的录音以后，直接普京就挠墙了这个孙子，这不就是这个中国的反贼汉奸吗？这不就得这唱衰我是吧？中国现在表面是中立的，对吧？中立的，所以冯玉军这样的公知在中国还能在互联网上以这玩意儿卖课为生因为中国确实有很多反贼公知是支持乌克兰的。所以普京你明白了吗？尽快的拿出那个远东来你才行，不然的话我也觉得你必败好，咱们今天就聊到这儿下集再聊。